好，小杨。早上我准备整俩菜，炒个豆干，然后再炒个豆芽。现在开始干了啊！豆干昨晚上泡了一宿，现在给它切成丝儿。应该说我切的就不叫丝儿。先切片儿，真硬，这要不泡根本切不了。看了，水多不多？不多吧，没事，多煮会儿。你要倒进去。要是咸的话，就多炒两遍。有火吗？锅底下有吧？有。可以了，再拿水投两遍就行了。有弹力，不然我给整碎了。这一会儿我尝都尝饱了。就这样吧。起锅烧油。咋来的水啊？头上没有水。哦，我可以。差不多就行，不要太大的火。这就不用高盐了。那搁啥盐了？这能倒了了。行，好的，爸爸。不是，先把辣椒炝炝锅。没火了。怎么有火的？我还不觉得。倒点酱油，少来点调压色吧，爸。少来点。好嘞。我比较选择比较清淡。然后不搞盐了，搞点搞点13香吧，想搞啥搞。就这么地吧。马上就可以出锅了。我觉得应该可以了。还挺好。你那不留点有炒豆芽不行？豆芽里我整点姜。好嘞。看这边热的地方。开锅了。轰烈！我就这么我一碗放里，你看软乎的，放里头熟。
大一盘，万万没想到啊！我必须得让大家看一下我这个菜的颜色，怎么样？其实跟杨妈炒的一样一样的，都用一个锅，这玩意儿谁不会？开饭。哟，这么暗。饭在平锅上焖的饭，喝一杯呀，早上。这下雨不能也不会。多来点呗，来一杯呗。哎呀，照了，再来点呗。想喝老杨头喝这小烧酒的，联系我啊。纯粮食酒，打个广告。爸，你非得拿这么大盆吗？因为这个盆是不是好和开？你要倒点汤可得得好和了，涮也好涮，比凉饭好涮。好吧。再来点吧。好了。这显得好像吃很少，其实在那个小碗里面也一碗。咸不咸？行。行。怎么样？行，就算说行。反正稍微有点盐是吧？还行。第一次早上吃自己做的饭，还挺感动。这以后慢慢你都学会了，啥弄啥都学会了。等我妈回来，她说让我做，你就说我做的难吃，你听见没？要不这活不都我的了？其实还行。用这个大锅，你说谁做的不好吃？爸，你炒凉菜肯定也好吃。理论我会讲。实践不行。我来桔梗，在县城买点桔梗。还行。又下了，你说啥天儿？爸，你还想吃啥菜？你想吃排骨，想吃鱼吗？啊，就这些菜就行。家常菜。关键排骨和鱼，我也没做过。尝一个这个墨鱼丸，熟了，好吃啊。我就喜欢。哎，爸，我来。再招一个。这玩意儿放里面捂会儿它就熟，你涮火锅的时候不就是吗？它本来它是熟的。这个豆芽唯一不好的地方就是没有肥肉，多靠点油就好了。没找着肥肉呢，都瘦。等去县城买点。你早上吃着吧。早上喂它那个马斯辣了。早上喂2只小毛孩子吃的是那个苞米面糊的鱼皮和鱼刺儿啊，然后糊的烂糊的给他们吃。村里人都那么喂，说好吗？吃可带劲了。这不又下？吃的挺好啊。放这吧，不用管了。杯子也放这，我都得刷。好了。好了。嗓子上也有。爸，你跟大家说个结束语啊，你就说今天的视频就到这儿了，咱们明天见啥的。
镜头在那儿呢。好，大家好，我老王哥。今天的视频就到这了，我们明天再见。明天见，拜拜。